这里曾是一段奔放历史的源头，这里曾是一个豪迈民族的故地，生命在这里蓬勃不息，如同泉涌。宋辽使臣的马蹄，满蒙联盟的旗帆，京沈高铁的呼啸，也都藏在那一眼清澈泉水中，演绎着流动的活力。平地涌泉是自然的馈赠，而返璞归真绿色发展是时代的选择，也是这片辽阔大地的福祉。良泉碧水一定会滋养更精彩的未来，蓝天之下，老树作